大家好，我是五弟猪八戒，我给大家喊声妹，这声妹呢，是喊老叔自己别的。OK。老猪，我饮酒醉，醉了想把他嫦娥睡。老猪，我想着妹，啥也不管就想怼。嫦娥她美如画，老猪我不害怕，我拿起了耙子，挺起肚子，他妈我就杀天下。说嫦娥我吃惊笑，舞动我心之跳，我情狂傲什么尖叫，只为嫦娥她一笑。一起吃饭一起睡，一起喝酒一起醉，就想把那嫦娥睡，我俩真他妈挺般配。玉帝封我为天蓬，我与那嫦娥敲相逢，本是为了一夜情，他妈一点旗子我能行。背着玉帝去投情，他妈一句半载没了名，被那玉帝赶出了情，他妈一切都违变成灵。本想下凡能做人，忘记嫦娥那段恨，不但没能变成人，他妈而且我还没了真火。老猪我愁断肠，眼中含泪两行，多年为朋一秒变猪，真的真的好蛋疼。感谢感谢老铁们。